天气热真的好怕晒，高雄内围美术馆外，妇人拿着清洁工具扫啊扫，仔细看头顶超强遮阳伞，贴上长布挡光，加上袖套裙子，360度无死角防晒，太棒了耶，他好有创意哦，户外工作那是有必要哦。对啊，因为太热了。炎热天气不止在高雄，民众拍下屏东柏油路上大卡车经过后产生裂痕，直说马路热到都是软的。我看到有一台大概15吨的卡车在这边回转，就软掉了。哦，就软掉了。对对对，你可以看那个。看那个地面的痕迹，温度分布图来看，我们在过去未来这几天都是一个比较高温炎热的部分，特别是今明两天的温度相对上来讲是比较高的，那普遍的高温呢都可以来到32到35度。气象署表示，这样的高温天气还要持续，除了高山地区，整个台湾红通通一片，几乎快变成红番薯。高雄灯塔更测到39.8度高温。临近的气象站这个条件不大一样，因为今天因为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影响，温度这个算是散热的效果不好，所以温度比较容易举升上来。屏东地区呢，因为连续三天都有达到38度以上，风呢是从东南方过来，这样会更热。连日酷暑，台湾烤成红番薯，民众消暑小物不可少，像是头戴式阳伞，不用手拿，直接套在头上，或是全套式面罩、凉感湿纸巾，都是夏天必备。炎炎夏日，民众出门在外千万要当心。三立新闻朱俊杰、徐世庭、陈渊，高雄、屏东报道。